其实你看，让感冒红通快速消失的方法。萝卜加蜂蜜，你还真的带来，不要再相信这种偏方了啦。我觉得这个萝卜的效用可能还有待再查一下资料啦。不过蜂蜜确实会有一些相关疗效，里面有一些类黄酮啊，还有一些多酚类啊，它可以帮忙抗发炎、抗氧化、过氧化氢的成分，也有一些杀菌的功效。这些功效啊，确实对我们的喉咙不舒服是会有帮助的。不过啊，真正的喉咙不舒服啊，有痰啊、咳嗽啊、喉咙痛啊，可能要看一下是什么原因造成我们的喉咙不舒服，去做适当的诊断跟治疗。那我萝卜都已经买了，怎么办？你可以回去煮汤啊，它还是有很多营养素的哦。还是给你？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你拿回去吃就可以了。今天不要，免费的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